1分钟教会你微波炉所有的维修方法。如果微波炉炸保险，你就更换这个电容就好了。微波炉不通电，你就更换主板上面这个保护电阻、电源模块就好了。要是微波炉灯亮、风扇转、变压器不启动，你就直接更换主板上面2个黑色的继电器就好了。微波炉启动后工作声音特别大，你就更换2极管、磁控管就解决了。如果微波炉加热慢，你就更换这个磁控管。要是里面的灯不亮，你就把磁控管旁边的灯取出来，把它换了就好了。